好，我们下面接着来看第二段。第二段说 To get a full appreciation of what this means, we must turn first to some recent human inventions. 先看看文法的分析。整个前面这个黄颜色的都是一个目的状语，为了对这个东西是什么意思有一个全面的理解，这个 what this means 是嵌套在目的状语内部的一个宾语从句，它明显是做介词 of 的宾语了。大家注意里面这个 appreciation 不是欣赏也不是感谢，而是理解，这是个书面语的含义。然后呢，混白颜色是句的主干结构了，我们必须首先借助于一些最近的人类的一些发明， turn to 我们说了是借助于求助于这个意思。这个里面呢，首先第一个咱们特别注意这个名词 appreciation， 本文中在这里不是常见的欣赏或者是感谢这些常见含义，而是表示理解了解，这个含义比较抽象，也是一个书面语。你看这个句子里面又出现了 There is a growing appreciation of the need for environmental reforms， 有一个越来越多的对于需要进行环境改革环境方面改革的理解了解。但是在这儿呢，有越来越多的理解了解不通顺，这是一个无令主语，咱们说在中文中得换成人称主语，对，有越来越多的人都理解需要在环境方面进行改革，中文中这理解和需要都得当动词来翻译，在英语中都是名词了。但 appreciation 在这里面是理解了解，而不是欣赏，更不是感谢，这是所谓的咱们多次说的熟词僻义现象，熟悉单词出现冷僻含义。咱们看看几个当年阅读真题中出现的，是复习看大家还能不能回忆起来，在这个语境之下这个特殊词汇该怎么翻译。比如说这句话 There is I think much truth in Patrick Nelson Limerick's observationThat lecturing is an amateur art, an art for which God did not design human. 大家还记得吗？ There is much truth in 表示某个人说的话很有道理。这个句型这个结构在新概念三册第12课荒岛生活中咱们讲过。There is a truth in 表示什么什么说的话很有道理。我认为这个 PNL 这个人他说的话是很有道理的。是什么话呢？这句话。你发现 observation 在这儿不能翻译成观察，更不是观察结果，而是表示某人说的话，评论性质的一段话叫 observation。 正如动词 observe 不但表示观察，也能表示某人说。说什么呢？后面是同位语从句了。他说那么做讲座是一个有违自然的一个行为，非自然的非天然的行为，这样一个行为怎么样呢？上帝并没有设计人类让人们来去做演讲，演讲是个后天习得的这么一个本事。上帝设计人类让我们会说话，但演讲做讲座是后天习得的，这是这个人发表的看法，而不是他的观察。 Observation 表示某人说的话。再比如说看考研阅读真题 With the start of BBC World Service Television, millions of viewers in Asia and America can now watch the corporation's news coverage as well as listen to it. 随着 BBC 世界电视这个服务的这个开始，数以百万计的 viewer， 咱们以前说过 viewer 在体育精神中说过是不是可以表示电视观众吧，专门指电视观众。那在亚洲和美洲的百万计的电视观众现在呢，除了能够听 BBC 的新闻之外，也可以观看这个公司的新闻报道了。这个 coverage 在这不是覆盖的意思，而是表示新闻报道，类似于我们说 report， 新闻报道叫 coverage， 这个不能翻译成覆盖，也是在真题中出现。再比如说 Social science disciplines include geography, economics, political science, psychology, and sociology. 社会科学的 discipline 不能翻译纪律，因为纪律是不可数名词， disciplines 这个大家可能更熟悉，表示学科，某个研究的学科。社会科学的这些学科包含了有地理学、经济学、政治学、心理学，还有社会学。这个 discipline 在这是学科，而不是纪律。而纪律大家可能更熟悉。那再比如说，再看一道考研阅读真题。The test of any democratic society, he wrote in Wall Street Journal column, lies not in how well it can control expression, but in whether it gives freedom of thought and expression the widest possible latitude, however disputable or irritating the results may sometimes be. 这也是这个人他写的文章的内容了。他说以任何民主社会的这个检验，他在 Wall Street Journal 这个专栏中写道，这个 column 可以表示报纸某个专栏。 lie in 是在于，并不在于呢他能多么好的控制人们的表达，
But in, 这个 in 是跟前面 in 并列还是在于，并而在于呢，它是否能够给人们思维和表达的自由，以最大可能的自由。这个 latitude 大家可能最熟悉的意思表示地球的纬度 longitude 经度 latitude 纬度，但这里面 latitude 表示 freedom 是自由的意思，因为前面刚刚出现过了 freedom， 这个 latitude 跟前面是个同义词的替换，但这不可能是纬度嘛，他没有讲地理学嘛，自由给人们思维表达自由，以最大可能的自由，无论这个结果，这结果有的时候可能是什么有争议的，令人有些气愤的，但是民主的精髓的精华就是自由。民主当然会有代价，但是不民主可能代价更高。这个 latitude 就是前面 freedom 自由这么一个同义词的替换，所以这些熟词僻义大家一定得注意。如果在生活中阅读中看到这个单词翻译过来别扭，你查查字典可能是出现了你不知道的意思。好，本文中说为了对这个是什么意思有一个全面的了解，但我们自己写的时候呢，即便你知道这个熟词僻义，多数同学可能会写成 to fully appreciate what this means。 appreciate 做动词也可以表示理解的意思，为了全面理解这是什么意思。但是本文中为什么用名词结构呢？因为 appreciation 这个词往往比动词 appreciate 要正式一些。咱们说科技文献再比较拽的学术文章喜欢用名词比动词更为正式，就像咱们以前说的，我来的时候他正好走， when I came he was just about to leave， 比较拽的表达可以用 my arrival coincided with his departure， 我的到来跟他的离去碰巧同时发生了，所以名词结构显得更正式一些，尤其在学术文章，科技文体属于学术文章，它比较正式。好，这刚才说了，倾向于名词化是科技，这科技英语的一个重要特征。后面这个 turn to 是求助于、借助于，借助于一些最近人类发明，这个咱们说过了。但是有一个变系，注意啊，有的时候我们动词 resort 后面加 to，resort to 有的时候也翻译成求助于、诉诸于，但是这个 resort to 呢，跟 turn to 不太一样。Turn to 就一般的借助于、求助于 ，resort to 是表示诉诸于，而且一般是最后的不得已的手段，就实在不行了，我们才用这方法，万不得已咱们是不用的，所以诉诸于不愉快的手段 ，resort to。我们大声先读一下 ，resort to， 诉诸于。我们看例子吧 ，We can solve this problem without resorting to legal action， without 后面加动名词了，我们可以不必诉诸于法律行动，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也两个人打官司了，那伤和气了，咱们私了就行了，不必诉诸于法律行动，说明法律行动是不得已的最后的手段，这个时候用 resort to 做个变系。好，作者呢下面开始讲道理了，说是这个究竟是怎么一回事，你不说借助一些最近人类发明吗，来明白为什么蝙蝠有回声定位能力吗，到后面讲了，你可以跟你讲道理，他要讲这个非常复杂的回声定位这个原理，先从生活常识开始由浅入深，科技文体嘛，科普文体帮助老百姓来理解这个道理是怎么回事。他先讲了一个生活的常识。Everyone knows that if he shouts in the vicinity of a wall or a mountainside, an echo will come back. 咱们先看看语法成分的分析。主句就两个词 ,everyone knows, 每个人都知道。后面从那从句开始到句末，当然是宾语从句了。都知道什么呢？宾语从句里面先嵌套一个条件状语从句，就是如果他在一个山腰的附近或一堵墙的附近大喊一声，回声就会返回来，在一个墙的旁边或一个山腰的旁啊，我爱你，我爱你，我爱你，哎，有回声，是这么一个。那么这个而且注意，如果你前面带词用 everyone。用不定代词 everyone， 后面用代词指代，用介词 he， 用代词 he， 而不用这个 one 这样的词，还用 he 来指代前面 everyone， 这个代词的指代要注意。好，这个语法不难，咱们看看里面一些细节啊。首先第一个就是在什么什么的附近，这是一个考试中重点表达 ，vicinity 表示附近地区，这本身就是个比较文气的表达。有的时候呢，经常可以换成 in the neighborhood of。在什么什么的附近 ，in the vicinity of the university， 在大学附近 ，in the neighborhood of the university 都行。我们把这两个中心词大声读下 ，vicinity， 再读第二个 ，neighborhood。注意，不是 neighborhood 的，不是呼啊，不是汉语拼音的呜，而是hood。而且这 neighbor 用的是美式拼写。如果英联邦国家呢，可以把 o r 或者 o u r 就 neighborhood 就好了。美国叫 neighborhood。少了一个字母 U， 那我们再来一遍 neighborhood， 在什么什么的附近可以用它。
但在附近表达非常多，我们还有若干相跟它类似的，比如说 close to something, adjacent to something, 都可以表示在什么什么附近。adjacent 比较正式一些，也是表示附近的、临近的，我们加介词 to。还有 near something, 直用介词 near, 或者直用介词 of 都行。这个 off 这个 off 呢，也是表示在什么什么的附近，尤其用在一些固定搭配里面。你看 ，I ran an apartment off campus. Off campus 是固定搭配，校园附近。如果在校园里边呢，在校园里面注意不要用 in campus， 这个在新概念第三册第12课老师说过，校园里边用 on campus， 校园附近 off campus， 固定搭配把它背下来行了。这 off 也可以表示在什么什么的附近、临近，当介词来用，固定搭配。这个甚至在听力里面都会出现，咱们看一看当年一道托福的听力真题，咱们听一听看应该选哪一个。 Number 28. Will you be living in the dormitories this year? Not if I can help it. I've been thinking of renting an apartment off campus with some friends of mine. What does the woman imply? 咱们再听一遍，同时看看应该选哪一个。 Number 28.Will you be living in the dormitories this year? Not if I can help it. I've been thinking of renting an apartment off campus with some friends of mine. What does the woman imply? What does the woman imply? 这女的暗示什么呢？咱们看应该选哪一个。好了，正确答案是第一选项 ,She doesn't want to live in the university housing. 她不想住在大学里边。Housing 表示住处，是不可数名词。不可数名词。为什么选 D? 咱们把原文这个听的听力把原文再看一看。Number 28. Will you be living in the dormitories this year? Not if I can help it. I've been thinking of renting an apartment off campus with some friends of mine.What does the woman imply? 好，又是一男一女的对话，对吧？第一个这个男的说，Will you be living in the dormitory this year? 你今年还计划住在宿舍楼里边吗？这个 dormitory 是美式英语是宿舍楼，英式英文叫宿舍的房间，英国人读成 dormitory， 美国人叫 dormitory， 是分开的 ，door 读成 door，tree 美国人读成 tree， 是分开读的啊。你今年计划住在宿舍楼里边吗？第二个女的是 not if I can help it， 如果能不住的话就不住。大家注意这个 not if I can help it， 能不就不，这是固定的一个口语，可以背下来。在这里面这个 help 不能翻译成这个帮助，而是避免的意思，它相对动词 avoid， 能避免的话我就不。你看我们经常说老朋友来了，周末别走了，住这儿吧，这个说 I really don't want to go this weekend but it can't be helped，我真的不想走，但是我走这个事是不能够被避免的。It can't be helped. 所以这 help 是避免的意思。就能不住就不住。I've been thinking of renting an apartment off campus with some friends of mine. 这个用现在完成时，现在完成进行时表示一直到现在都在延续。那我现在一直在考虑啊，跟几个朋友租一个校园附近的公寓。什么意思呢？它暗示什么呢？他不想住在大学里边了，他想住在校园附近。叫 off campus 也是在附近的意思，这几个在附近放在一块把它记住。好，后面说了这回声呢就会反弹回来， an echo will come back， 这个 come back 也可以用 bounce back， 也很形象，这个 bounce 表示反弹，咚咚咚，反弹的声音叫 bounce， bounce back 反弹回来也行，或者干脆也说被反射回来， will be reflected， 这个也行，这个词叫反射或者是反思，这个都行，或者反映了什么都行，我们大声读一下 reflect reflect， 哎，这个回声会被反射回来，这个也行。为什么说替换呢？因为后面我们再写的话就不能用同一个词来。你看作者是怎么换的，咱们看在本科书中，就是咱们41页第五行最后到第六行，41页第五行最后到第六行，你看他怎么说。 A sound made by tapping on the hull of a shipwill be reflected from the sea bottom, 对吧？通过敲击船壳发出的声音将从海底呢将会被反射回来。will be reflected, 将会被反射回来。这个就相当于 will come back, will bounce back, 这个替换是可以的。你看作者也知道后面必须替换。这是第二段的第二句话，咱们看到这儿。